2026年4月，一件奇怪的事情正在硅谷悄悄发生。法律 AI 公司 Harvey 的估值，从2025年12月的80亿美元，到2026年3月新一轮融资后升到了110亿，3个月多了30亿。模型公司 Anthropic 2026年第一季度的年化收入从100亿量级迅速跃升到了200-300亿美元的区间，短短一个季度增长之凶猛，连最乐观的分析师都没料到。而与此同时，你注意到这个对比，按照摩根士丹利第一季度的 CIO 调研，全美企业的 IT 预算今年只准备增长 3.7%。钱从哪里来？如果整个企业 IT 预算几乎不增长，那么这些钱必然是从某个地方抢过来的。被抢的人是谁？绝大多数分析师会脱口而出，是传统 SaaS， 是 Salesforce， 是 Adobe， 是那些卖席位的老牌软件公司。这个答案听起来天经地义，几乎成了2026年 AI 投资圈的常识。我自己最初也是这么想的。但当我真正把这件事拆开，从预算、数据，从估值证据，从历史规律，从实时信号这几个完全不同的角度反复推演之后，一个意料之外的现象浮现出来：应用层正在被吃掉这件事。每一条证据链都在点头，但是谁在吃这件事？每一条证据链给出的答案几乎相反，而这个分歧决定了你接下来该做空什么，做多什么，决定了你看到的是 SaaS 的黄昏，还是一个全新物种的黎明。今天这一期，我想带你走进这个分歧。它表面上是一个估值技术问题，往深里看，触及的是过去3年所有 AI 投资框架最底层的一条隐藏假设，一条几乎从来没人质疑过的假设。先说无论从哪个角度看，证据都完全一致的部分，这部分是地基，你必须先承认它，后面的争论才有意义。第一件事，企业 AI 预算确实独立了。什么意思？3年前 CIO 们要做 AI 项目，得从创新预算里挤一点出来那种小金库性质的钱，老板默认是用来交学费的。但今天，根据风投圈的最新调研， AI 预算里只剩下个位数比例还来自创新预算，绝大多数 AI 花费已经被纳入 IT 部门或者业务部门的常规预算。这个数字背后是一句话： AI 已经从实验变成了开支。可问题是 CIO 没有突然变得更有钱。摩根士丹利2026年第一季度的调研显示，整体 IT 预算只增长 3.7%，但 AI/ML 优先级飙升到 17.7%， 远远超过排第2的网络安全 10.7%。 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每一笔 AI 投入都是从其他 IT 项目身上割下来的肉。服务器砍了，咨询砍了，传统软件许可砍了，这些钱被腾出来喂给了 AI。 第二件事，模型切换成本已经塌陷了。3年前，一家公司选择用 OpenAI 还是 Anthropic 是一个战略决定。要换模型，几乎等于换发动机工程师，要重写所有的提示词，重做所有的评估，重新训练员工的使用习惯。但今天呢？ OpenRouter 这家中间件公司的最新数据显示，2026年4月份，周代币流量第一名不是 OpenAI， 不是 Anthropic，而是中国小米的 MIMO V2 Pro， 占据了超过20%的份额。OpenAI 加 Anthropic 加起来已经掉到了30%出头。模型切换的延迟，从原来动辄几秒钟的冷启动，降到了今天人类几乎感知不到的几十毫秒级。换一个模型，今天就像换一张 SIM 卡。第三件事，基础设施层正在恐怖的集中。Anthropic 的年化收入在2026年第一季度内出现爆炸式增长，从100亿量级跃升到200-300亿美元区间，这背后是企业级客户数的快速翻倍。亚马逊管理层在最新财报里强调，AI 已经成为 AWS 的关键收入支柱，
业内人士给出的年化收入估算在150亿美元左右。Meta 一笔砸给 CoreWeave 的 AI 算力订单，金额是210亿美元。这些都是真金白银，基础设施层的垄断化没有任何争议。第4件事，也是最让人不安的是，传统 SaaS 的健康指标正在结构性的恶化。业内有一个核心指标叫净收入留存率 NRR， 通俗讲就是老客户每年自动多花多少钱。这个指标在 SaaS 1.0 时代是这门生意能成立的根基。数字是这样的，公开市场的 SaaS 指数中位 NRR 已经从2021年的 117% 掉到现在的 106% 左右，而私营 SaaS 公司的最新统计，中位净收入留存也只有约 101%。什么概念？ 101% 意味着老客户基本不增加支出了。SaaS 公司过去那种卖一次躺着收钱5年的好日子正在终结。这4件事，不管你从哪个方向切入证据链，结论都一样，这是地基。问题不在地基，问题在于解释传统 SaaS 在死，但是被谁杀死的。让我给你看2个完全不同的故事。故事1，基础设施层抽血说，他说吃掉 SaaS 的是基础设施层。逻辑是这样的，每一次 AI 调用都要付推理费给 OpenAI， 付给 Anthropic， 付给 AWS， 这些费用是硬成本。AI 原生应用公司必须把这部分成本吃下来。业内对 AI 原生应用毛利率的多份调查显示，很多 AI 原生公司的毛利率被压在 30%到 50% 区间，相比传统 SaaS 75%负 85% 的毛利率，几乎被腰斩。这就是著名的推理税。按这个故事的判断，我们正在见证 SaaS 的末日，业内甚至给它起了个名字，叫 SaaSpocalypse， SaaS 的天启日。故事2，另一种解读。但如果你再多看几眼，等一下，这个解释听起来天经地义，可你仔细看证据，它有一个致命的漏洞。如果是基础设施层在抢钱，那为什么垂直 AI 应用不仅没死，反而过得好得不得了？我给你看3家公司。Harvey 做法律 AI 的，客户是顶级律所，投资人公开形容，他的客户预算是越用越多，留存和扩张都强得离谱。Cursor 做编程 AI 的，多位投资人公开形容它的增长曲线接近早期 GitHub Copilot， 那是 AI 时代最快的增长样板之一。Abridge 做医疗记录 AI 的，它已经通过 Epic 的应用市场进入了多家大型医疗系统的工作流，对医生查房记录几乎做到了默认开启。这3家公司按照基础设施抽血的逻辑，应该早就被推理税压垮了。可他们不仅活着，而且是这一轮 AI 浪潮里最赚钱的那一批。那么谁在死呢？死的是 Salesforce 在原来的销售云上加一个 AI 模块，每个席位多收30美元那种夹层货币化。死的是微软 Copilot M365 上线1年多了，多家卖方机构的估算都在告诉我们，它真正的付费渗透率仍停留在个位数。死的是那些用月费50美元以下买通用 AI 工具的公司。业内统计显示，这类工具的收入留存率只有20%出头，也就是说，大部分客户用了1年之后，要么降级，要么停用。所以，问题不是应用层整体出清，问题是应用层内部正在分化，而真正在吃掉传统 SaaS 午餐的，根本不是基础设施层，是另外一个我们还没给它命名的新物种。那个新物种是什么？让我们做一个思想实验，想象你是一家中型企业的销售总监，3年前你的工作流是这样的：用 Salesforce 管客户，用 Outlook 写邮件，用 Slack 沟通，用 Tableau 看数据。每一个工具你按席位付费，每一个软件公司按席位收费。这是 SaaS 1.0 的世界，按人头计价。所有 SaaS 公司活在同一个会计逻辑里。现在到了2026年，你的工作流可能变成这样：
你打开一个 agent， 告诉他，帮我跟进上周参加 demo 的所有客户。agent 自己去 Salesforce 拉数据，自己起草邮件，自己安排日程，自己生成报告。你只是在他工作完之后审一眼。你看出问题了吗？在这个新的工作流里，你和 Salesforce 之间多了一层东西。Salesforce 不再是你直接使用的产品，它变成了被 agent 调用的一个工具。这个中间的一层，就是被绝大多数分析师漏判的 agent 编排层。而占据这一层的玩家是谁？是 Salesforce 自己的 Agent Force， 是微软的 Copilot Studio， 是 ServiceNow 的 Now Assist， 是谷歌的 Workspace AI。这一刻，价值在悄悄换手。Salesforce 把 Agent Force 的定价模式从 Per Seat 改成 Per Conversation， 每次对话收费。这是会计学意义上的革命。它绕开了传统 SaaS 的所有可比性指标，让分析师的旧估值模型瞬间失效。因为 Agent 不按使用了多少员工收费，它按完成了多少工作收费。如果这个趋势成立，如果未来18到36个月 Agent 编排层真的成型，那么我们今天讨论的基础设施 vs 应用层这个二分法就是错的。价值会归集到一个全新的层级，一个我们今天才刚刚开始命名的层级。那些压住做空 SaaS、做多算力的人，可能会发现自己的多头方向是对的，算力会涨，但空头方向选错了，不该做空所有 SaaS， 该做空横向夹层的，做多有 agent 编排能力的。讲到这里，我想往后退一步，讲一件让我自己也觉得震撼的事。调研里有一个让我反复琢磨的论点：过去3个 IT 周期里，基础设施集中从来没有导致过应用层分散。让我们快速过一遍历史：60年代到70年代，大型机时代，基础设施集中在 IBM 手里 ，IBM 一家就吃掉了整个市场近70%份额。应用层呢，也集中在 IBM 和他的7矮人手里，同步集中。90年代客户端服务器时代，基础设施集中在 Wintel 联盟和 Oracle 手里，应用层呢 ，SAP 在 ERP，Siebel 在 CRM，PeopleSoft 在人力各自垄断一个垂直，同步集中。2010年代云计算和 SaaS 1.0 时代，基础设施集中在 AWS、Azure、GCP 手里，应用层呢？Salesforce 在销售 ，Workday 在人力 ，ServiceNow 在 IT 服务还是同步集中，只是滞后了5到7年，3个周期，统一规律。基础设施层垄断之后，应用层也会跟着垄断，只是实质不同。如果2026年的 AI 真的打破了这个规律，基础设施集中而应用分散，那它就是 IT 史上的第一次例外。例外是有可能存在的。但举证的责任应该在主张例外的一方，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对应用层会持续分散这个流行假设应该保持高度警惕。它不是说这个假设错了，它是说，如果你要主张一件违背3个历史周期统一规律的事情，你拿出来的证据必须比 CIO 预算紧张和模型切换成本下降这2条理由强得多。而到目前为止，没有人拿出这样的证据。把所有线索拼起来，真实的图景应该是这样的： AI 价值链不是在2层崩裂，是在3层崩裂。第一层，基础设施层，继续向头部集中 ，NVIDIA、CoreWeave 超大规模云主权 AI 容量，这一层的故事还在继续，没有反转。第二层，应用层在内部分化，而不是整体出清。赢家是谁？是那些有数据飞轮、有工作流锁定、做垂直深度的 AI 原生公司。Harvey、Cursor、Abridge， 他们不仅没死，而且是这一轮里增长最猛的物种。一级市场愿意按几十倍 ARR 给他们估值。输家是谁？是那些横向通用、夹层货币化的玩家。Microsoft Copilot M365 渗透率上不去。Salesforce Einstein 加价$30被客户拒绝，这些不是被基础设施抢走预算，是他们提供的价值不够新。第三层，
全新的 Agent 编排层正在崛起，这是过去半年才真正浮现的物种，主要被超大规模厂商把持。Salesforce Agentforce、Microsoft Copilot Studio、ServiceNow Now Assist， 他们正在抢占传统应用层的价值归集点。这一层可能是未来18到36个月内整个 AI 价值链中最强的环节，而它几乎没有出现在任何主流分析师的 thesis 里。写到这里，我想留几个问题给你。第一个问题，数据飞轮到底是不是真护城河？ Harvey 之所以赢，是因为他积累了大量法律语料，形成了独特的微调数据。Cursor 之所以赢，是因为他知道每个程序员的代码补全偏好。但这种护城河真的能横向推广吗？还是说，只有少数特别幸运的垂直能够成型？如果未来12个月里再有3家以上垂直 AI 公司证明同等护城河，那垂直 AI 集中的判断就被锁定。如果没有，那这些今天的明星可能只是周期性现象。第二个问题， Agent 编排层的货币化模式到底会怎么收敛？ Salesforce 现在有3种 Agentforce 定价，按对话、按结果、按积分，哪一种会成为行业标准？这看起来是一个技术细节，但它直接决定了 Agent 编排层最终的估值倍数。按席位收费的传统 SaaS， 估值倍数是8到12倍 ARR， 按对话收费没人知道。第三个问题，也是我自己最关心的中国市场，是不是美国市场的领先指标？中国 AI 应用层从一开始就是多模型并用加价格战加应用层分散的格局 ，DeepSeek 之后尤其明显。如果美国市场正在朝这个方向演化，那么今天中国市场的样子可能就是美国12个月之后的样子，而中国市场的覆盖恰恰是西方分析师严重缺席的领域。这可能是这一整轮 AI 投资浪潮中最被低估的一个信息源。回到我们一开始的问题，钱从哪里来？被吃掉的午餐是被谁吃掉的？从不同的路径出发，我得到了不同的答案，而那个最不主流、最违背市场共识的答案 ，Agent 编排层正在崛起，可能才是最接近真相的那个。但更重要的不是答案本身，而是这件事提醒我们，当一件事情成为共识的时候，它往往就不再是 alpha 了。2026年的 AI 投资共识是基础设施 vs 应用层的2分法。这个共识在很多地方是对的，但它的颗粒度可能已经远远不够。真正的机会在共识的缝隙里，在那些大家都默认知道，却从来没有人质疑过的隐藏假设里。而要找到这些缝隙，你需要的不是更多的数据，你需要的是愿意问那个所有人都觉得不必再问的问题。